剩下回忆，为什么我只记得你跟我说，我们永远都不要分开的那瞬间，我们都以为这是永远，但过了很久很久以后，我才发现，原来那时候，我们以为我们拥抱的是永远，但其实，我们拥有的只是那瞬间。嫂嫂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妙丽，你老实跟我说，你是不是怀孕了？我去产检的时候看到你了，你到底是怀了谁的小孩？你在干嘛？这么急着我来，又不让我跟春娇说。我先不让你跟春娇讲，是为了你们着想。我们？柯妙丽怀孕了，而且她怀的是你的小孩。柯妙丽。不要闹了，我们两个是真的不可能，而且我也不想伤害你。蔡小子，不是你跟他瞎起哄，拿怀孕这种事情开玩笑干嘛呢？妙丽，我现在跟春娇，我们两个真的就……你觉得我拿怀孕的事情开玩笑吗？你知不知道我怀的是你的小孩？你难道就不能为我？想一下吗？
你知道我现在有多害怕，多难过。那你还是想着林春秋？现在怎样？赖志明，我也没有在跟你开玩笑。妙丽她真的怀了你的小孩。你跟我说，够了，可以不要再讲了吗？我知道怎么做了，快让你知道的，妙丽。哎，柯妙丽，等我一下，等一下，我不是那意思，我刚在里面，我也是，我完全脑袋一片空白，而且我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太突然了，而且怀孕的事情，到底要说什么？你明明知道我这么喜欢你，你还一直这样利用我。你参加跟别人结婚的时候，就把我当作替代品。现在你可以跟林春娇在一起的时候，就把我一脚踢开。为什么？你为什么可以对我这么残忍？柯妙丽，我对，我不要你跟我说对不起。你知不知道你的对不起？在这个世界上，我听过最可恶、最无耻的三个字，赖志明。你懂爱一个人爱到心酸的感觉是什么吗？你老实告诉我，这些年，就算只有一点点。爱过我吗？今天怎么买那么多菜？就有人老是呛我，说我的冰箱里面都是饮料，没有食物。哎，我告诉你哦，我今天可是特地去买一些菜，要做菜给你吃。就算吃到吐，都给我吃光光，听到没？等一下，你看，我想过了。虽然我们没有钱出国，可是我们可以到处走走逛逛。比如说，我们可以去垦丁看看星星，或者是去台南吃吃小吃。就像你说的，跟你在一起，幸福是不用花一毛钱。你说对不对？跟你去哪聊？你怎么了？嗯？怎么觉得你今天怪怪的？没有。我刚刚说去哪都好，最重要的是跟你在一起。这样好像度蜜月哦。你知道台中有很多好吃的东西哎，说逢甲、大肠包小肠啊，你知道吗？我听我朋友说，每次去排都要排好久才能吃到那个食物，哇！我现在好期待啊。还有那个鸡蛋糕，东海的鸡脚冻，还有南北地之下的木瓜牛奶，超好喝的哎！我现在一想，我都快流口水了。台北呢？我可以从台北往下玩，一直吃东西，一直逛街。喂，妙丽啊，
是我。关于昨天的事，我们俩要不要聊一下？我想我跟你已经谈完了吧。现在是我跟林春娇之间的事情。你现在在哪？喂，喂。我今天来找你，是因为我有几个问题想要问你。你有多爱赖志明？你有我爱他吗？你可以像我一样为他付出这么多吗？你可以跟我一样，不管再辛苦、再困难，你都会陪在他身边吗？怎么了？为什么突然跑来问我这？回答我，你有比我爱赖志明吗？如果没有的话，请把赖志明让出来。感情怎么可以说让就让？可以，只要你愿意退出就可以。我拜托你好不好？我知道我现在这样很无理取闹。但是我不得不这么做，因为现在赖志明对我来说，不只是我喜欢的人而已，他还是我。柯妙丽，在这干嘛？啊？你去外面讲。为什么要去外面讲？知道我们之间的关系是吗？别闹！你放开！你在怕什么？你怕他知道我跟你上过床是吗？还是你怕他知道我怀了你的小孩？闹够了没啊？我闹！我闹什么啊？对，没错，打从一开始我喜欢你，这就是一场闹剧。现在就去把小孩拿掉，从今天开始我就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了，这样子就可以跟林晨娇永远快乐在一起了。这样你满意了吗？你知道这件事情多久了？昨天。要不是柯妙丽找我，你打算瞒我这件事情多久？我本来打算是。我知道不能怪你，现在说什么都没有用。谁叫我们那时候没有在一起？甚至我还跟学长要结婚。所以不管你那时候做了什么，根本没有权利干涉。我现在真的需要时间。
好好想一想，好好的静一静。走。来，小姐，我们准备麻醉哦。小四呀，妙丽有没有去找你？啊？什么啊？现在？你们现在在哪里？这次我在，我陪你。
喂。喂，陈佳，你到了吗？不用等我了，我不过去了。我决定跟柯妙丽结婚，所以我们分手吧。搬家嘞，Tiger，最有钱的是你陪着我。先到这里就好了，我还可以。学长，学长，我可以自己来。你看，我说我可以自己来吧。真的很夸张，以前我谈一个两三千万的案子，都没有像现在一个简单站起来的动作来得有成就感。我从来没有想过，在我生命当中，原来快乐可以是一件这么简单的事。学长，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我好开心哦。可是就像刚刚复健师讲的，复健要慢慢来，不然反而会对身体造成伤害。像你刚刚那个样子，真的太急了啦。我知道，可是啊，我已经迫不及待想要站起来，因为我要带洋洋去看这个世界好多好多美丽的地方。所以啊，我要一天比一天进步，我要很努力很努力才行。我好喜欢你现在的笑容哦，知道吗？我觉得现在的你好真实，真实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我以前很假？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我就放心了，可以放心的离开了。离开？你要去哪里啊？没有啦，最近发生一些事情。我想要搬去台北，换一个环境，所以
我今天是来跟你道别的。是因为赖志明要结婚的关系。我又能怎么样呢？难道要赖志明不负责任，还是要逼妙丽把小孩子拿掉？如果是这个样子，我跟赖志明在一起，心里一定会有阴影。而且，这是他的决定，我尊重他。现在喜糖真的做得好精致，一看就好像好好吃的样子。嗯，赖妈妈，你要不要试试看看？我跟你说，这个非常的好吃，而且热量也不高，不会胖。嗯。真的好好吃哦，嗯，妙丽啊，你真的好乖啊，我觉得对你家人好不好意思，这次办得这么赶，女孩子一生一次的婚礼，居然办得这么仓促，好多细节都忽略了，但妈妈心里好过意不去啊。会了。对了，过两天好像是你产检，是不是志明陪你一块去啊？跟赖志明哦，在忙什么啦？老婆怀孕也不陪着。妈，没关系啦，这跟志明没有关系的。是我先约嫂嫂陪我去了，她比较有经验，顺便我可以问她一些事情啊。妙丽啊。你真的不可以太顺着志明，让他养成习惯，他会觉得忽视你是应该的。你想想看，婚姻的路还那么长，你马上就要孩子了，你真的不可以老是这样子的，啊？嗯。哎，志明啊，我们在包喜糖，过来帮帮忙。你们包了，顺便聊聊天啊。哦，我出去一下。喂，是你自己答人家要结婚的，现在摆的样子好像真的是人家要结婚，你到底想怎样啊？我没有想怎样，我出去外面透口气可以吧？我知道你的心情，我也知道你心里还是爱春娇的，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也许你们两个真的是没有缘分，所以才会分分合合，现在真的断了，也许是最好的结果呢？想开一点，你又不是小孩了。马上就做爸爸了，做什么事情责任感摆第一，知道吗？对人家妙丽好一点。我知道你现在不爱他，可是你总要学怎么样把他当家人看待，毕竟要过一辈子的嘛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你心里的苦，可是日子还是要过下去的，我们总是要试试看的嘛，对不对？啊？好。如果我现在告诉你，你还有其他的选择呢？
什么意思？重新选择和我在一起，我们结婚，组织一个家庭。在赖志明还没出现之前，这不是我们的目标吗？现在赖志明娶了别人，我们还是可以回到过去啊。还是你嫌弃现在这样的我？不是。我明白你有多好，可是我想，即使是这个样子，我还是爱着他。所以，学长，对不起。既然你都明白，那你还在等什么？有些事情是打从一开始你就知道你不会成功，但是你还是会不顾一切的去做，这就是爱情。起码去告诉他你在想什么，不要再有遗憾了，那才是最重要的。去吧。让我一个人在这里，我们两个只有一个人要留下来，好好缅怀我们过去的感情，不是吗？学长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其实你跟我一样，我们都是同一种人，我们都太执着于留一个完美的背影给对方，永远学不会用最真实的样子和对方相处，所以才注定我们终究会背离对方越来越远。你说最好的结局，或许我跟你这样才叫最好的结局。祝福你，我曾经最爱的那个你。不好意思，这个我自己拿去可以了。好，谢谢。志明与春娇。虽然我现在的存款数字没有办法带你去你想去的巴黎，但我保证有一天我一定会存够钱，不止带你去想去的巴黎，我们还要一起去纽约、伦敦，甚至是世界的最尽头南极。就这么决定哦，我们就一起手牵手，一起用我们的爱去占领这个世界。春娇，为了成为配得上你的男人，我会努力赚钱，然后开一家属于我们的咖啡店。到时候我就是老板，你是老板娘，
这样再也不会有人说我配不上你啊。为了要给我最爱的你幸福，我赖志明会成为世界上最顶级、最生猛可口的男人。我要让你成为世界上最幸福的新娘。哎，如果你太感动想要报答我，也不是不行啊。到时候你只要说一句“我愿意”就可以了，因为这句话将会让我变成世界上最幸福的男人。胖子常说，人生苦短，开心最重要。我要跟你说，人生有你，吃苦也开心。跟着我，也许你会有点辛苦，但我跟你保证，从这一夜开始的每一夜空白夜，我都会用我最大的努力，一起用我们的爱，将这本属于我们的日记本一页一页的填满，一直到我变成了最帅气的欧吉桑，你变成了最摇摇的欧巴桑，我们都要在一起嗨桑，过着我们的每一天。原本我以为我可以说服我自己放下，我可以说服自己一切都已经结束了，可是到那一天，我看着他所拼凑的未来，那个属于我们的未来，我才发现，原来再多的决心也说服不了你想见那个人的心。你后面，那一天，我开着车载着你。其实根本不知道去哪里，只是贪图留了你在我身边的感觉，好想跟你说不要走，留下来，好想跟你说我好后悔，为什么不早点告诉你我爱你，为什么没有勇气早点走到你怀抱里，但是我连一句话也讲不出口，因为我害怕，我说了听到的是你的沉默，看到的是你脸上的为难，我只能不停地往前开，或许我们就可以不管任何事情，牵着手，然后一辈子在一起，永远再也不分开。志明，你可以再唱最后一次《志明与春娇》给我听吗？
即便真正不知要安怎，为什么爱人还搁在想我？春娇早就已经无在听，讲这么多，其实一切拢无卡抓。行到淡水的海岸，两个人的爱情已经无人看，已经无人听。我甲你相好就到这，你对我已经无感觉，到这冻掉，你也要爱我。我甲你相好就到这，你对我已经无感觉，莫阁伤心，莫阁，我才爱你，你无爱我。变得比以前更体贴，以后做每一件事情你要更细心，你要为了你们的未来更努力。你跟他在一起之后哦，一天比一天更爱他。现在这就是我们之间的距离，恭喜你要结婚了，不过我不会祝福你，永远都不会。你的决定让我们彼此失去了很多重要的东西，就因为这样的决定牺牲那么多，所以你更要幸福快乐。艾志明。我不喜欢你了。
久很久以后，我偶尔还是会想起这一幕画面。我曾经最爱的那个男人，在我面前像孩子一样的哭着。我才发现，原来我们都一样害怕。我们一起走向的并不是那个属于我们的未来，而是爱情的终点。请面对面。赖志明，你愿意娶柯妙丽作为你的妻子，与她在神圣的婚约中共同生活吗？无论是疾病或健康，贫穷或富裕，顺意或失意，你都愿意爱她，尊敬她，保护她，在你们一生之中对他永远忠心不变。我愿意。不难过，因为我知道你不是不爱我，你只是要到一个很远很远的地方，一个我永远都到不了的地方。这样想，我会比较好过一点。变得不一样，还记得。